好，我们今天接着看这个评估的第二个部分啊，第二个部分看看有没有这个易容易混淆的易错的题。首先，我们看屏幕上出现的这道题：After a 100-mile race, a bicyclist come to the practitioner with the restrict the hip extension. Which muscles probably？来，我们看这道题说的是什么？题目不是太长啊。有同学能给我翻译一下吗？对，我们拿到这道题啊，主要先看到一个关键的词组，叫做什么呀？髋关节伸展受限，对吧？Restrict 这是受到限制，髋关节 extension 伸展，髋关节伸展受到限制。怎么样理解这个词组？什么叫髋关节伸展受到限制？就是髋关节做屈这个肌肉啊，比较紧张。就是髋关节伸展受到限制，他做不了伸这个动作。好，我们再看他前面说是100个 mile 的这个骑自行车，实际上只是给你一个场景，没有什么实际的意义。100个 mile、200个 mile 没有什么太大区别啊，主要就看他这个动作。就最后这句话是管用的，什么肌肉出现问题？Probably。那么给了四个 A、B、C、D。啊，A 叫做什么呀？腹肌，B 是什么？腰大肌，C，胸大肌，最后一个斜方肌。其实这道题啊非常简单，啊，简单到什么问题呢？就是它这四个里面，腹肌、胸大肌、斜方肌，它和你这个髋部伸展这个动作有没有关系？基本是没有任何关系的，啊，我们可以说基本是没有关系的。你像腹肌可能有一点点，那斜方肌基本上没有关系，胸大肌更没关系了，啊，它不牵扯到这个髋部的伸展或者是屈的问题，只有一个什么呀？腰大肌，它涉及到髋关节的问题。腰大肌紧张，髋关节做什么动作？做屈的动作，对吧？所以这道题正确答案应该是谁呀、啊？应该是 B，这个腰大肌。啊，有同学给我选这个斜方肌，我不知道为什么啊，好奇怪啊，这斜方肌在后背上，根本和它就没有关系。所以这道题，我们通过这道题啊，发现有的考试的时候，你只看答案其实也能选出来。啊，当然这种情况不是太多。啊，当你觉得这个题目有一些混淆的时候，你不妨看一看这四个答案，啊，现在考试说有三个答案的，你看这几个备选答案有没有多数是明显的一致的？比如说这道题就是腹肌啊、胸大肌、斜方肌，明显就和这个髋关节没有关系，那么其实排除起来就非常简单，好，我们看下一个。来，我们看这道题啊。After seeing a client three times for frozen shoulder, the practitioner decided to perform a range of motion reassessment. In what moment would the practitioner hope to notice improvement? 稍微长一点点啊，主要他讲了一件什么事儿？嗯，动尖尖。活动范围，range of motion 啊，frozen shoulder 这都看出来了啊，冻结间活动范围后面这个词儿是什么？reassessment 是什么意思？哎，评估不只是评估，还是重新评估啊，一加这 re 的就是重新评估。那么重新评估之后，他说什么？后面这句话问的是什么呀？什么 moment 是什么？什么运动？啊，将要被这个按摩师所帮助的改善的，连起来就是这个客人啊，他有一个动结间，然后呢，按摩师给他做这个活动，range of motion，然后再做重新的评估。他做完这活动之后，预期这个客人什么动作是可以做了，对吧？什么动作有改善？
首先，我们考虑这个的时候，我们要知道这个冻结键的时候，什么动作是不容易被做出来，也就是做出来有困难。外展啊，不是，对，外展啊，不是伸展啊，ABD 啊，ABD 啊，肩关节外展。我们一看到这个 frozen shoulder 的时候，冻结肩，首先要想一个事儿，就是做 ABD 的时候，外展手臂有困难，肩关节外展有困难，啊，这一点一定要搞清楚。那么既然做外展有困难，那么他做完了重新评估，做完了活动之后，就期待着客人外展会有变化，也就是原来做不了外展，现在应该可以做了。那么我们看看四个答案都说的是什么？A 叫做什么呀？内收前臂盂肱关节，对吧？内收盂肱关节。B 呢？Retreat scapula 是什么意思？Retreat 是回缩，哎，R-E 开头的回，来回来去的回缩。C 呢？哎，这叫外展盂肱关节啊。最后一个呢，protrusion 这个才是拖长，对吧？拖长。好，回缩拖长，这是肩胛骨的平行的运动，跟我们提到的盂肱关节冻结肩。内收外展没有太大关系，所以我们可以暂且不考虑，就看这个 A 和 C 这两个，内收还是外展？当然是外展应该有变化，对吧？哎，所以这正确答案应该是 C，外展有变化。所以这道题啊，其实呢，大家一定要先搞明白，它这个冻结肩，然后让你做运动，它想表述的是一个什么隐含的意义？你要明白，他想让你了解的就是这个冻结肩啊，做不了外展这个动作，你才能去有正确的思路去选这个答案。你这点 get 不到这个点，你不知道他这个冻结肩想要让你明白什么道理，这道题就有点困难，因为看哪个都有点关系啊。所以呢，一定要搞明白他到底想问什么。这道题有同学给我选的是 B 啊，retraction。为什么要选 retraction 回缩啊？这就没有搞清楚啊！你既然回缩的话，为什么不选这个拖长呢？是吧？所以跟这个没有关系啊。来，我们看这道题：In SOAP assessment objective is，他说呢，在 SOAP 当中，assessment 是什么？评估 objective 呢？客观啊，客观啊，客观，观察也是 OB 啊，也是 OB 开头的。好，评估和客观呢是指以下哪一项？评估和客观。好，我们看四个选项是什么？A 叫做什么呀？触诊和这是什么呀？哎，这是口头讨论啊，口头的 verbal 是口头的。啊，又是 V 开头的啊，这个 V 既不是病毒啊，也不是什么呀？哎，也不是，这是口头的啊，这是 verbal 是口头的，口头讨论，触诊和口头讨论，这口头讨论是属于客观的还是主观的？主观的啊，主观，触诊可以说和评估有关，但是这个口头讨论是个主观的。好，B 又是一个口头讨论，和什么呀？和写一个健康史，就是他病历，对吧？他以前得过什么病？他自己说，我以前得过糖尿病，我以前得过肩周炎啊，这都是这个东西。那么口头的肯定是主观的，这肯定不对啊。C 呢？这是什么呀？观察，OB 观察，观察和病写病历。也就是这客人他自己写这个病历啊，他写他以前的健康史，那属不属于客观？不属于啊，他自己写的这个不能属于客观啊。如果是医生转诊单，这个是可以的，医生做了判断了，对吧？但是他自己写的这个健康史不行。我说我昨天把腰给扭着了，
啊，我是腰大肌拉伤，这个不行，因为他不是专业的，他不能判断自己是腰大肌拉伤啊，还是其他的肌肉有问题，对吧？所以这个不行。那么最后一个呢，触诊和什么呀？哎，触诊和可见啊，可确定的、可见啊。比如说，我看到身上有一个伤疤啊，有一个这个破溃的伤口，或者是突出物啊，这都是可见的。这个东西是评估和客观啊。这道题呢，有同学选的是 A 啊，这个触诊都可以理解，一个是口头讨论和这个可见的这两个。一定要分清，口头讨论不属于客观的，要属于一个主观范围。好，我们再接下来啊，来，我们看这道题：When performing passive range of motion assessment of the hip, the practitioner notices that external rotation is the mandibular retract. What muscle may be causing the decrease in range of motion？哎，这道题说的是什么？对，当执行一个被动的关节活动评估的时候，关于髋关节的时候，然后呢，这个按摩师怎么样？注意到这个外旋怎么样啊？哎，受到限制了啊，restrict。所以大家一定要认识这个词啊，rest 啊，restrict 限制。一限制你就知道这个动作做不了了，这是表示状态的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词啊，不能做外旋。下面他问了，What muscles may be causing the decrease in range of motion 是什么呀？这是什么意思？对，什么肌肉导致了这个运动范围的减少？那么怎么理解他这句话呢？说的是绕过来绕过去啊，又说被动关节运动评估髋关节，又说这个注意到这个外旋是受到限制，然后又问你哪一个？活动范围是受到减少了，综合起来能不能把它简化一下？他到底想说一件什么事儿？被动的关节运动，这个时候呢，做这个外旋受到限制，为什么他要写这个被动？大家考虑一下，这个被动为什么要加一个被动这个字？其实这道题说的是有点比较严谨啊，它加被动是有原因的，因为做外旋受到限制，大家知道是有两种可能性的，一种就是外旋的这个肌肉不给力，它没有办法收缩；另外一种就是做内旋的肌肉过紧。啊，大家想一想，是不是这么个道理？都有可能造成它外旋受到限制，但是它加了一个被动这个词，加了一个被动这个词，就是客人自己没有使力气，按摩师给做，那就不存在外旋肌肉无力造成的这个原因，就把这个排除掉了，因为它没有用力嘛。做被动的时候，它还是外旋受到限制，那只有一个可能性。就是内旋的肌肉过紧。说到这儿，大家就明白了。他问什么原因造成的这个关节运动做不了？关节运动减少指的就是没有办法做外旋这个动作。那么这道题归根结底说了一件事儿，就是哪一个肌肉造成的内旋过紧，也就是哪一个肌肉紧张。造成了它不能做外旋，就这么一个事情，啊，说起来蛮绕的这道题啊，这道题是有点绕。好，我们看一看
在四个选项当中，我们只需要找到负责内旋肌肉的就对了，因为它过于紧张造成的不能做外旋，所以我们只要找到谁做内旋就对了。我们看看谁做内旋啊？A 是谁啊？髂肌啊，髂肌，这个髂肌是做什么动作的？骨盆前倾，屈髋，还做什么动作？髂肌大家记住有一个大腿的外旋这个动作，髂肌也可以做啊，所以髂肌是外旋肌。梨状肌第二个，piriform 梨状肌，梨状肌做什么动作的？对，梨状肌是外旋肌群当中的哎一个很重要肌肉，外展外旋。一说梨状肌，马上想到外旋，所以它也是外旋肌。C 呢？股二头肌，股二头肌做什么动作呀？髋关节伸，哎，股二头肌和外旋也有关系啊，股二头肌也做外旋，记住了啊，股二头肌有这个特点，股二头肌也做外旋，它不是特别重要，但是它也做外旋，所以以上三个 A、B、C 全是外旋肌。那么臀中肌做什么动作？哎，臀中肌有三个动作啊，内旋、外旋、外展，怎么都能做。所以唯一一个有内旋功能的就是臀中肌啊，所以我们这道题臀中肌是正确啊。这道题有同学给我选的是 B 啊，有两个同学选的是 B，选这个梨状肌。梨状肌是典型做外旋的，就是没有看懂这题说的是什么。来，我们比较直观的看一看啊。这几个肌肉，臀中肌啊，臀中肌在这儿啊，前面纤维做内旋，后面纤维做外旋，中间的做外展啊，它和三角肌差不多，和三角肌的动作是差不多的。髂肌啊，髂肌在前面啊，深层了，在这儿，这是髂肌，髂肌屈髋。和大腿的外旋，为什么大腿外旋？它一收缩，这个点叫什么呀？这股型标志叫什么？哎，这个地儿叫小转子啊，这个地方叫小转子。哎，外面这个叫大转子，这一看你也知道，这儿个儿大，这儿个儿小啊，大转子、小转子啊，这是小转子。所以它一收缩小转子，这个腿就抬起来啊，做外旋。梨状肌更甭说了，在后面。梨状肌啊，外旋肌群的主要的啊，这梨状肌，股二头肌，股二头肌啊，这股二头肌啊，股二头肌也做一些外旋的动作，因为什么呀？因为它的这个附着点的问题啊。好。好，来我们看看这个啊，又一道题。这 if the client 啊 indicate the distance when resting from the treatment table, the practitioner should。他说如果这客人怎么样？头晕啊，出现这个眩晕了，而且这个在什么时候 when resting from the treatment table，在什么时候出现头晕？哎，升高的时候啊，在这个按摩床上，实际上他说这动作是什么情况？你在做完了这按摩之后，他要起来的时候，哎，他坐起来的时候，啊，他 from the 这个 treatment table 就是在你治疗床上起来的时候，头晕了，这个时候 the practitioner should 按摩师要怎么办？啊，这种情况也蛮常见的啊。有的人这个躺时间长、趴时间长了都会头晕晕的啊，尤其坐了2个小时的。好，我们看看 A、B、C、D。A，assist the client off the table 是什么呀？协助这客人
离开这个床 off the table，离开这个床。B 呢，elevate the client's feet，抬高他的腿啊，哎，把他这个脚抬高。你想觉得是不是大脑缺血啊？他把脚抬高了，让把血灌回去啊。好，C 呢，叫做什么呀？执行 apply 执行一个什么呀？哎，热包热敷，你们头晕吗？给你做的热敷。D 呢？哎，做一个冷敷，热敷冷敷，把脚抬高，还要扶着他起来，哪一个是正确的？哎，把他扶起来啊，扶着客人离开这个床。啊，其实呢，还有就是可以让客人稍微休息一会儿啊，缓一会儿，然后再帮助他下床都可以。啊，这种答案呢不是一个绝对固定的，但是这个其他三个肯定都不对。把脚抬起来啊，这个没有任何道理啊。真是觉得大脑缺血，所以说头晕嘛，所以把这个脚抬起来啊，所以这个不对，不用抬客人的脚。冷敷和热敷也不能解决问题啊！尤其这道题还有同学给我选这个冷敷啊，你不是头晕吗？给你冰镇一下，一人让你清醒清醒啊，可能是这么个想法，不对啊，要扶着他起来，或者呢，也可能给你其他的答案，比如说让客人休息一会儿啊，都可以。来，我们继续看，A client complains，一客人怎么样啊？抱怨什么呀？抱怨这个 pain 这个疼，在阿基里斯 tendon，阿基里斯腱在哪儿？哎，跟腱在脚后跟。There an injury to which of the following muscles is the likely to the direct source of the client's pain？这问的是什么呀？啊，其实这句话，这英文差的同学，如果要是不是太清楚也没关系，大概我们也能猜出来他问的是什么。不要一看见这个不认识的字就慌了啊！首先，客人他说了他阿基里斯肌腱疼痛，你这阿基里斯肌腱要知道，这个不知道是没有办法去猜这道题的。跟腱疼痛，然后有损伤，客人疼，好，我们一想，那就是客人疼有损伤，跟阿基里斯肌腱有关系呗，啊，就这么。个问题啊，实际翻译就是以下哪一些肌肉能成为客户疼痛的直接的原因呢？说的这么文艺也没有太大的作用啊，我们就了解客人疼痛和阿基里斯肌腱有关系，哪个肌肉？A、B、C、D 四个肌肉，我们看一看都是什么？A 是谁啊？Sartorius 是谁啊？缝匠机啊。缝匠机和阿基里斯肌腱有关联吗？没有关联啊，这两个八竿子也打不着，一个在大腿，一个在脚踝。B 是什么？哎，这个叫股外侧肌啊，股外侧肌啊，所以一看到 V 的啊，不全是病毒啊，有好几个 V 开头的单词啊，这股外侧肌。C 呢？股二头肌。这两个，一个在大腿的前侧是股四头肌组的，一个在大腿的后侧是腘绳肌组的。以上三个全在大腿上，啊，我们看最后一个是谁呀、啊？哎，gastrocnemius，这是腓肠肌，腓肠肌和阿基里斯肌腱有关系吗？有啊，这肯定有啊，为什么呀？他们俩有什么关系？对，阿基里斯肌腱就是这腓肠肌的肌腱啊，它们在一起呢，长在一块儿呢。那除了阿基里斯肌腱和这个腓肠肌有关系，还和什么肌肉有关系？比目鱼肌啊，一定要一想到阿基里斯肌腱，马上想到两个肌肉，腓肠肌、比目鱼肌这两个在一块儿的啊，共用一个阿基里斯肌腱。好，所以这道题显而易见，正确答案就是腓肠肌。
啊，以前以上三个都离得太远了，根本就不挨着啊。这道题竟然有同学给我选这个 C 啊，股二头。选 C 的同学完全就是不知道股二头肌在哪儿，也不知道阿基里斯肌腱在哪儿啊。那我们再看图啊，非常明显，阿基里斯肌腱啊，底下这个阿基里斯肌腱，上面的腓肠肌。里面的是比目鱼啊，就小腿部分。来，我们继续看这个啊。The client has pain in the lower back and extends to knee. Which muscles intrapped? Static nerves. 说的是什么事儿？对啊，他说客人疼痛，从下腰到膝盖哪个肌肉啊？他说卡住了啊，就是卡住了这个坐骨神经，static 啊，卡住了这个坐骨神经。实际上，无论他用什么词，是压迫了、卡住了，还是什么七七八八的，不重要。重要的就是一看到他下腰。疼到膝盖就知道这是一个神经疼，神经性的疼痛，从哪儿到哪儿啊？这个叫神经痛，走串性疼痛。一提到坐骨神经，马上确定了，坐骨神经走串性疼痛啊，肌肉，那么我们就想到了什么肌肉和这个有关系啊？梨状肌啊，这个不容置疑了啊，梨状肌。所以。A、B、C、D，我们看一看其他几个备选项啊，稍微再确定一下。有梨状肌，好，我们先把它做一个首选答案。再看看 B 是谁啊？啊，这个叫腘窝儿啊，腘窝儿肌，腘窝儿啊。C 呢？哎，这竖脊肌，腘窝儿在哪儿啊？在膝盖的后面，对吧？这个竖脊肌呢？后背，哎。脊椎后背，最后一个是什么？腹肌，对吧？在肚子上，所以一看这三个差别很大，完全不挨着，就是陪跑的啊，跟这个题目一点关系都没有。所以 A，梨状肌首选，没有问题。这道题也有同学给我选 B 和 D 啊，这个是瞎蒙，纯粹就是瞎蒙。选这个 B 和 D 的同学就得。仔细再多看看书了，这个差的不是一星半点儿。来，我们看这个，A client，一客人，present with the rumble overstretch，the practitioner should treat which the following muscles？什么是 rumble overstretch？哎，菱形肌过度的。拉伸，这个时候，这个按摩师应该怎么样？治疗哪一个肌肉？客人菱形肌过度拉伸的时候，按摩师要治疗哪个肌肉？我们首先要知道，客人菱形肌过度拉伸是一个什么动作？圆肩驼背，哎，就这么一个动作。这个动作的时候。哪一个肌肉是紧张的？胸小肌是紧张，因为胸小肌紧张，所以造成的这客人圆肩驼背、菱形肌过度拉伸。那么我们要治疗这个胸小肌。如果要是能够理解到这一点，那么这个知识点掌握了，答案就直接找胸小肌就好。有胸小肌那肯定就是对啊。我们看看其他几个备选答案：A，斜方肌。既然菱形肌过度拉伸了，斜方肌会不会也过度拉伸呢？有可能，因为它们都是在一个方向啊，都在后背。胸大肌有可能紧张，但是没有胸小肌直观。有胸小肌我们就选胸小肌，没有胸小肌我们可以选胸大肌。C 是谁呀？股直肌。
它下肢肌肉啊，这个和后背部一点关系都没有，完全是在这充数的啊，所以根本不用考虑。那么这道题正确答案是胸小肌啊。有同学这给我选这个斜方肌啊，选斜方肌的同学就是没看懂这个题。他一看到菱形肌过度拉伸哪一个肌肉好，他一想菱形肌过度拉伸，你其他肌肉也过度拉伸啊，谁过度拉伸呢？斜方肌啊，选斜方肌就这么来的啊。所以要把这个题目看明白，到底说的问的是什么。人家说菱形肌过度拉伸了，你要治疗谁？一说这个 treat 治疗谁？治疗什么肌肉？就是告诉你，防止这种过度拉伸这个动作，要放松谁？啊，因为胸小肌过度收缩，所以造成的菱形肌过度拉伸。那么我们要治疗胸小肌。来，我们看看这道题。Which of the following bony landmark is the palpate to local branchial plexus？以下哪一个骨性标志是什么呀？触诊到哪儿啊？一个局部的触诊，关于谁呀？这叫什么？臂丛神经。哎，有几个关键的地方看明白哦。臂丛神经触诊骨性标志，我们要考虑臂丛神经的它的位置，它都通过哪些骨性标志？好，大家说说这个臂丛神经都会经过什么骨性标志？好，我们先看看这个臂丛神经吧。从哪儿开始啊？臂丛神经从什么地方开始？这是哪儿？哎，从颈椎开始，对吧？哎，从颈椎开始，记住啊，这臂丛神经是从颈椎开始啊，从这儿开始，然后到哪儿啊？到锁骨下。因为它从颈椎开始，所以什么肌肉对它有影响？前中斜角肌对它有影响啊。那么它经过锁骨下，啊，颈椎、锁骨下出来出腋下，所以什么肌肉对它又有影响？这是什么肌肉在这儿？胸小肌啊。再下来，从肘部开始做分支了。啊，所以臂丛神经是这么一个走向。我们看看备选答案，A 叫做什么呀？Span of the scapula 是说的是什么？Span of the scapula 是肩胛骨。啊，肩胛岗，肩胛岗在肩胛骨的后面，啊，肩胛岗在肩胛骨的后面，它和臂丛神经是没有关系的。臂是什么？锁骨啊，刚才我们说锁骨下，那么锁骨是有可能的。C 呢？C 叫什么？Lateral malleus，这是什么？不认识这个字的啊。我一说 mall 啊，女生总六末，什么地方比较酸痛啊？哎，脚踝啊，这叫外踝。外踝啊，外踝在下肢，和臂丛神经一点关系都没有。最后一个是什么？硬尾突啊，到硬尾突就成尺神经了啊。所以这道题应该是锁骨。有同学选的是肩胛岗啊，我们看这个肩胛岗在哪儿？肩胛岗在这儿，这是肩胛岗，肩胛岗啊，臂丛神经在锁骨下过啊，肩胛骨的前面和这个肩胛岗没有关系啊，肩胛岗在后背上，哎，这就是没有搞清楚状况。好，我们继续看这个。
The endangerment sign at the posterior knee content which of the following area？ 这很简单的一道题啊，问的也不长。几个关键点：第一，危险区；第二个，位置在哪儿啊？膝盖后面。他说这是什么区域？膝盖后面的危险区啊！如果让你用一个专业名词来表述是什么啊？他也对过弯儿啊，他也可以问你 which team term 啊，专业名词来描述一下膝盖后面的危险区，对吧？也是这么个题，过弯儿。正确答案是 D 腘窝啊，这个都能看出来。A 是什么？股骨啊。B 呢？哎，胫骨后。C 呢？髂骨啊，髂骨。虽然我们知道正确答案就是腘窝，但是我们其他的字也要认识啊，这都是很基础。这道题有同学给我选这个胫骨后啊，胫骨后也不能说完全不对啊，但是呢有点过度解读了。一说到膝关节后面，马上想到胫骨啊，胫骨是小腿啊，胫骨后面，你说的胫骨后面算不算这个膝盖的后面的？算，但是胫骨后它是危险区吗？不是啊，不是危险区，危险区就是腘窝。来，我们继续啊。During a massage, shuttle and repeated breathing from the client may indicate. 又是一个很短的题。他说，在按摩过程当中，什么是 shuttle and repeated breathing？这个字一定要搞清楚，这个词组它到底表述的是什么？这个不明白，这道题就没法说了啊。他说，客人表现出来一个浅浅的和急促的呼吸。客人有浅浅的和急促的呼吸，就是短促而急的呼吸，就是这么一个。那么用我们正常话形容一下，这叫什么？就是倒抽一口冷气，就是这样啊。我们说客人倒吸一口冷气代表什么呀？哎，对，你把人家按疼了，人家本来有疼痛点，你没有任何征兆了，咔嚓按一下给人按疼了，哎呦，浑身一紧，倒吸一口凉气啊，就是这么一个状态。好，他说这个表明了什么呢？给了你四个选项。 A 叫做 muscle release， 哎，肌肉释放啊，很爽。会吗？不会啊。啊，客人放松的时候就是很慢的呼吸，很匀称的啊。B 呢？ accept of the treatment， 就什么呀？哎，表示客人同意你这个治疗方式啊，他要真同意了，他就不做这样的反应了啊。C 呢叫做什么呀？ Deeper relaxation， 哎，深度放松啊，像是放松嘛？肯定不会啊，这都短促的、急促的呼吸，倒抽一口冷气了，这个还怎么放松？放松不下来啊。最后一个是什么呀？哎，担心焦虑啊，所以这个就表示客人有担心焦虑，他紧张了。吓人一跳啊！他担心你把他弄得更疼，所以才会有这种表现。好，如果啊，要是客人有了这种情况之后，他还表示啊，按摩师啊，我相信你做的是对的，这说明什么问题？我们有一个专业名词叫什么呀？权力差异，你把客人弄疼了，他还觉得你都是对的啊，这个就属于权力差异啊 ，power difficult。
我们出问题的都比较是这个短一点的题啊，我们看一看。A client in present with the forward head postural lunging 给了你一个动作啊，给了你一个状态。大家说一说，这是什么动作，什么状态？头部前倾这个姿势啊，最后这个姿势是什么？长。哎，一个客户在做这个头部前倾的时候，可以拉长哪里？什么东西变长？给了你四个答案。别看这道题短啊，这道题有一定的难度，因为它有生词。好，我们看看这四个都是什么肌肉？A 是什么呀？前斜角肌和胸锁乳突肌。这前斜角肌和胸锁乳突肌做什么动作呀？屈颈，哎，人都叫前斜角肌了，对吧？胸锁乳突肌是典型的屈颈肌肉，所以头向前倾的时候，它会拉长吗？它不会拉长啊，头向前倾，屈颈肌是不拉长的啊。是收缩状态，B 呢？认识这个字吗？如果不认识这字的话，这 captis 应该知道啊，这道什么讲？哎，有一个刚来美国的这个人都有一个新的信用卡啊，别的信用卡申请不到。有两个信用卡可以随便申请，一个叫 Discover，一个叫 Capital One。大家都用过这个信用卡吗？啊，刚到美国的这个初来乍到都会用这个信用卡啊。Capital One 首都啊，头，你看这个 Capt 就是头，这个叫头夹肌，和谁啊？后面刚才说胸骨，这是胸骨肌。啊，胸骨肌和这个脖子有关系吗？没有关系。C 呢？上斜方肌，头前倾的时候，上斜方肌是否拉长？拉长。哎，头前倾的时候，上斜方肌拉长，但它后头又跟了一个，这是谁呀？Muscular 呢？咬肌，这咬肌跟你伸不伸头有关系吗？没关系啊，所以这个也不对。最后一个是什么呀？这叫什么呀？我刚才说了，captis 是头啊，这叫头什么？头长肌。这是什么肌肉？大家能猜出来？你把中间这个神奇的 O 啊，给它挡上，分成两个字，这两个字能不能认出来？前面 transverse 是什么？前面 transverse 是什么？横向的，哎，横向的，后面这个 spinal 是什么？锥体。所以这个肌肉虽然我们说不清它叫什么，但是我们知道。它是脊椎横向有关系的肌肉，就是在椎体横向的肌肉啊，这叫横棘肌、横突棘肌。我们看一看这几个肌肉的位置啊。首先，第一组叫做前斜角肌和。胸锁乳突肌啊，在这儿，前斜角肌和胸锁乳突肌在这个位置。然后第二组呢，叫做头夹肌和胸骨肌啊，胸骨肌在这儿啊，胸骨肌在这儿，头夹肌在后面啊，它是稍微深层一点，在这个底下啊。第三组上斜方肌，上斜方肌和咬肌。
最后一组，头长鸡和横脊鸡。头长鸡和横脊鸡啊，在里面的这个小鸡肉啊，横脊鸡，所以只有最后一组呢，完全在颈部的后面。它向前伸头的时候，颈部后面的肌肉是拉长的啊。这道题还是有点难度的啊，因为好多词都不认识。那么我们通过排除法呢，可以首先把 A 排除掉。把 B 排除掉，把 C 排除掉，最后就剩下 D 了。所以考试的时候，如果要是遇到不认识的字，先别慌，先看一看啊，在备选答案当中有没有认识的可以被排除掉。这道题呢错误蛮多啊，有选 A 的，有选 C 的啊，就是没有看懂，不知道这道题答案说的是什么，遇到生字就慌了。来，我们再看看这道题啊，这是个应用题。There are 6 weeks after a successful treatment of bladder cancer. A client returns for a season massage is. 啊，说了件什么事儿啊？他说啊，six week after 啊，六个礼拜以后，干什么？六个礼拜以后呢？他治疗这个什么癌呀？是膀胱癌啊，bladder cancer，治疗膀胱癌以后六个礼拜，也是他膀胱癌做手术了。六个礼拜之后呢，他又回来干嘛呀？Client returns for a season，就是回来做按摩来了。啊，大家一看到这个 season 这个词就知道哦，这是按摩过程当中啊，所以 return for a season 就是回来做按摩了。那么这个时候这按摩师他应该注意什么？这道题的难点啊，在于答案都很长。我们看看啊，A、B、C、D 都选项表述了什么？A 是什么呀？Indicate for general physiology and pathology benefits，这什么意思呀？哎，对啊，前面如果要是不知道也无所谓，后面两个字生理的。和心理的 pH 和 pS，生理的和心理的 benefit 好处。说他癌症做完之后啊，回来做按摩有生理和心理的好处。说这个是正确答案吗？看不出来啊，你说的对也可以啊，说的不对也可以。我们看看其他几个，B 是什么呀？Contraindicate due to the stretch on the uterine system。哎，一个禁忌啊。禁忌什么呢？泌尿系统的禁忌。好，因为它是膀胱癌嘛，啊，所以膀胱属于什么系统啊？泌尿系统。那么在泌尿系统的禁忌，哎，你看这是有可能的。人家膀胱癌做完手术，刚做完，你给人使劲揉肚子可以吗？不行啊，不能做啊。好，C 是什么？Indicate because cancer cells from the Letter may be extract，这说什么意思呀？他说可能导致啊，这癌细胞呢排出体外啊。你说导致它扩散也可以啊，或者导致它排出体外都行。我们这按摩没有这么大作用啊。如果要是他这个癌在癌症没有治疗的时候啊，做按摩是有可能导致他这个细胞扩散的。好，最后一个又是一个 contraindicate 禁忌，关于什么禁忌啊？Due to prolated cause 啊，metastasis，这是什么禁忌？因为它可能造成转移，也就是说造成癌症扩散，有可能造成癌症扩散而禁忌。啊，我们说这四个选项当中，哪一个看上去更接近于正确答案？第一个啊，心理生理的好处不能算是错的啊，它有可能是正确答案。但是这道题当中呢，这个 B 选项啊，因为泌尿系统的
禁忌，而禁忌这个压力，这个是正确的选项。首先呢，当他提到了有一个什么呀，膀胱癌，而且做完治疗6个礼拜以后，那么这个膀胱的这个位置肯定是一个局部禁忌的，这不应该做啊。所以我们根据这个呢，来选的是 B 这个正确答案。这道题不太好选。啊，有同学选 A，有同学选 B 啊，不太好选，因为这两个很接近。A，你说它对心理有好处吗？有，对生理有好处吗？缓解他的疼痛，也不能说是错的，啊。但是呢，我个人认为，就是因为他提到了膀胱了，所以呢，唯一一个和他本系统有关的就是 B 选项，所以我们选择的是 B。如果要是没有这个 B 选项，我们选 A 也还是可以的。啊，好，我们对于评估的第二个部分呢，我们今天就讨论到这儿。有问题的话，大家可以私信给我。啊，我们今天课程结束，下周见，大家晚安。